您所抽到的是第27首《雾城迁》集，诗文是：君儿宽心且自由，门庭清吉家无忧，财宝自然终吉利，凡事无伤不用求。这四句诗文的意思是：君儿宽心且自由，平日的生活里你都过得安心自在，自己想要做什么就做什么。第二句，门庭清吉家无忧，家门的事物单纯，一切清平吉祥，没有什么要注意的祸患忧愁。第三句，财宝自然终吉利，生命中的钱财与珍宝最终自然而然的都可以得到吉祥顺利。第四句，凡事无伤不用求，不论是什么事情都没有妨害损失，不需要想方设法去做祈求，